位朋友，往后靠一靠。我是今天凌晨。不要紧。安静！我是今天凌晨420惨案的目击者、组织者，还有一些其他情况的知情者。我们在那里静坐，一直坚持到了早上5点。好。在这个时候，他们出动了近1000名军警，野蛮的冲击我们的队伍，野蛮的殴打我们的学生，还有北京市的其他各界的朋友，打伤人数可以说不计其数，而且他们对我们的女同学进行了猥亵、侮辱。反对这样，反对暴力，反对暴力！我们是有组织的，我们不是乌合之众，我们是这个社会的文明的分子。我相信我们大家都会这样认为，所以我们要有秩序的、有纪律的组织这次活动。北京市的各个高校呢，现在正在努力，努力争取联合起来。我们决定8课不达目的誓不复课。我们认为我们提出来的要求是合理的，可是我们要是丢掉爱国这一点上，我觉得我们很难在这一点上取得实质性进展。我们如果在这一点上做出一个姿态，我们不是退，我们是挪一下，绝不是挪一下。另外，我现在只代表我个人，我是沃尔开西，我现在恳求大家以大局为重，求求你们了！如果我们今天一味要在这个问题上纠缠，我认为是不合适的，是不理智的。纠缠的不是我们这些学生代表。好，还有一点就是说，我认为我没有必要再把我一开始说过的话再重复一遍，但是好像有些领导同志还没有明白，那么我愿意再重复一遍。现在解决问题的关键并不是说服我们在座的这些人，问题在于怎么去让他们离开，他们离开的条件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。刚才他们离开这里的条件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只有这一种可能性，这是客观现实、客观事实。我们如果广场上有一个人不离开，还在继续绝食的话，我们就很难保证剩下的几千人不离开。